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教学一下这个电子真空表哦，电子真空表如何做校准哦，如何做校准。那么我们想讲呢，这个真空表呢，一般工厂一定是制定好了啊。有时候我们讲电源的问题啊，有时候会掉下来啊，怎么样会跑掉这个真空度哦，真空度会跑掉。那么跑掉了以后，我们要如何去校准呢？如何去校准这个真空表？然后我们教一下了哦。首先我们要明白这个真空棒是 single state 还是 double state。single state 就是单极啦，哦 ，double state 就是双极啊。大家理解什么叫双极和单极吗？啊，双极呢就是它是双层的，双层的啊密封片哦。如果是 single state 是不是单层？哦，单层的，好吗？如果是这个说明的不见了，你可以看这个油箱哦，这个是油箱了哦，油箱的长短哦，很双极是比较长的。哦，单极的比较短的哦，因为它是一层罢了咯。那么最重要要知道为什么我们要知道单极和双极呢？我们要知道真空表的真空的度哦，真空度的强度，它的吸的强度有多少呢？啊，说明书也是有显示啦哦，它的 micron 能够下到多少哦？一般在目录上所有的品牌的真空棒目录都是注明。单极是150 micron， 然后双极呢是15 micron， 据工厂的解释，15 micron 是达不到啦哦，15 micron 到目前为止啦啊，不管是日本的、美国的，然后都没有办法达到，因为那个数字呢，他们说是一个大学哈、哦，科学大学的研究出来的。他们所证明的这个双极棒呢，必须能够下到15 micron 哦。到目前我们说亚洲的品牌的真空棒还是没有办法达到哦，包括日本的、美国的，到今天也要看呐、啊。我们也试过哪罗边的事，也是下不到，下不到。我们能够下到的最多就是80到90啦，80到90，好吗？那么单极的是有办法做到，单极的可以下到150没有问题，好，可以下到150。那么真空表呢，必须要调整你拿什么棒，还有你用过的棒，最好呢拿新的棒来做校准比较准哦。那你用了5年的棒呢，它里面的阀芯片哦都已经磨损了哦，它的吸力也是差啦。那么你拿那个差的来调整，就是我们所讲的，就是不够准啦。好，最好是拿新的棒来做校准哦。好，新的棒来做校准会比较准啦、啊。当然我们讲没有办法的情况下，也是要调整到自己去判断一下。好，我们讲旧棒能够下到多少我们也不知道啦哦。这个只能够是大概，然后大概的去调整哦。所以现在是新棒，这个是双极的，我们可以调到80到90啦。是属于标准哦，是属于标准。那么怎么样调呢？我们先拿来看哦，这个说明书都有的教育你们了哦，如何去校准这个真空表了哦。好，要校准的时候，我们说开啦，开这个按钮打开，在跑的时候你两个一起按，就是 LAN 跟那个Unit 一起按，它会显示 E， 看得到吗 ？E#E 哈，好 E#E 啊，这个好吗？然后我们就按一个 unit， 它就按2一个点点一个 low 了哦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按一个零了哦，按这个灯，不是零，按这个 lamp 哦，按一下它就换零了哈、哦，它的数目就在闪了啊、哦。这个时候就可以开始校准了哈、哦。那么我们要准备一台 vacuum pump， 然后我们锁在上面哦，我们把它锁在上面，锁紧一点哈、哦，看得到吗？可以锁紧了以后，我调整一下哈、哦，这个近一点，我们就开启哦，开启真空棒。现在当然没有接在系统呢，就直接可以下到很低很低哦。我们让它抽，哦，抽到一个不会动的情况
那个树木不会动的时候，很慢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做校准了哈、哦。所以这个是双级，我们调到大概是90啦，哦，90这样。如果是单级，就是150到145啦，哦。单级的可以做得到了，双级到目前，所有品牌都还达不到，可以下到15啦，这个真的是有点虚假了，有点虚假了哦。好，我们要加跟减就自己调咯，好吗？你看它就不大会跑了哈，不大会我们就可以调整了哦。unit 才是减啊、哦，我们把它减到90了哦，按到90啊，90看到吗？啊，按到90了以后，我们就按 on off 啊，设定稳定起来啊、哦，就可以退出了，按 off 就可以按 off， 好吗？就可以关电了，这样子就已经调好了哦。我们重新启动，哎、okay ，我们就可以重新启动了哦。看到750千，我们现在再抽一下哦。好，一定下到97.5了哦。这个真空棒，如果你跑越跑越热呢，它数据会越来越高，因为它密封度已经最低的时候，它冷却的时候都发热的时候都有一点不一样啊。所以我们讲收到97啊、92啊、98啊，都已经完成它的真空了啊、哦，一定是完成它的真空了，好吗？好吗？这个就是校准，我们校准的那个。那个真空表的如何调整呢、哦、可以吗？好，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。